冬天桌上必备这道开胃下饭的素菜，好吃又营养。番茄切小块，木耳提前泡发，水开下白玉菇木耳，捉水捞出，三颗蛋滑熟备用。留底油葱蒜炒香，番茄炒出汁，倒入白玉菇木耳，加生抽、蚝油、盐、白糖，再加入鸡蛋、葱段，翻炒均匀，美味完成。